牙学会理事长，微笑牙医黄碧阳医师。睡眠品质的好坏会影响一个人的免疫力，而睡眠呼吸中止症，它是我们睡眠品质一个最大的杀手。大家好，我是黄碧阳医师。那在2017年的这个国际的期刊中，他有发表过就是说他发现在一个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结果他的这个大脑的这个摄影中呢，竟然发现跟阿兹海默症的这个影像是相关联。那再者呢，因为我们人体总不会让我们这个大脑莫名其妙的缺氧不去救它，所以呢，它就会让我们的心脏在晚上加班。那我们去思考，我们人白天工作，晚上休息，结果心脏白天这个工作，晚上加班，也就是为什么会产生一些夜间猝死的遗憾案例。那这样我们就会很好奇知道说，碧阳医师啊，那我打鼾难道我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吗？其实不尽然。首先我们要先了解睡眠呼吸中止它的原因就是在于我们睡觉的时候，因为肌肉口腔包括我们的咽喉气道肌肉整个放松，包括晚上睡觉的时候，因为重力的关系我们的气道我们的舌根往后掉，造成气道的堵塞使得我们的呼吸变得比较困难。那我们发现在这其中的进程呢，第一个张口呼吸它是一个造成打鼾乃至于最后演变成睡眠呼吸中止的很重要的第一个步骤。不管是因为鼻塞的因素，不管是因为这个肥胖的因素，造成我们呼吸比较困难，必须嘴巴张开，或者肌肉的张力不足。当我们张口呼吸的时候呢，我们的口腔周围的肌肉包括舌头肌肉整个会放松，那放松的结果因为重力容易堵到我们的呼吸气道。这是我们了解第一个现象。那第二个呢，我们再去了解一个名词，什么叫做睡眠呼吸中止指数英文叫 AHI。它就是我们把一个时间内的睡眠呼吸中止跟睡眠呼吸不全的次数加起来。如果这个 AHI 的测试出来，您的数据是小于5，恭喜你是健康的。那如果是5到15之间呢，小心您有轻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的显现。那15到30呢，您是属于中等严重程度的睡眠呼吸中止。那大于30呢，要小心您是重度的族群，要赶快治疗。那大于40呢，其实它是严重到在国健署的定位是算残障，也就是说这是一个它必须要尽快去处理的问题。那到底什么是睡眠呼吸中止或者睡眠呼吸不全，或者单纯的打鼾？那一般的打鼾呢，它比较是就像那个砂石车持续的经过，它是一个低频的声音，但是至少持续有在呼吸。中止就是他没有办法呼吸了。那我们去思考一个人他就像溺水一样，他本来呼吸，然后呢他潜到水里去，潜很久之后，他突然间气不够，他跳起来第一口是什么？大口的吸气。所以呢，在睡眠呼吸中止那碧阳医师就模仿一下那个声音他会是有声音可能越来越小声，可能慢慢觉得没有声音，他其实不是不打鼾，是他慢慢堵到，然后憋气完之后突然间很大的一声把自己呛醒。这就是睡眠呼吸中止。那以现在来说呢，已经有所谓的居家的简易的云端监测。我们只需要一个小的贴片在家里呢，透过云端我们就可以清楚的记录这个人在睡眠期间他的睡眠的品质、交感副交感，或者是他的这个睡觉的姿势体动倾角各方面，去让自己的睡眠品质做一个很科学的分析。我们就知道到底我们只是打鼾呢，还是我们小心有睡眠不全的问题。各位亲爱的同学，你们喜欢今天的分享吗？
如果喜欢的话，欢迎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跟分享哦。